2011年的比亚迪，用这个检查电子驻车系统，然后用1.2来检测出的问题。它这个是更换了刹车片以后出的问题，然后就检测了一个 EPB 电子刹车卡钳处于完全释放状态，当前故障。它可能是没有释放吧。来，我们给它清一下故障码看一下。清除故障码以后，这故障码清不了。好了，那我们做一下功能。做功能呢，我们可以点击这个动作测试，我们点击维修模式，加紧它，去电，执行成功。那么返回，读一下故障码，已经没有故障码了。然后 OK 灯亮了，这里没有故障码了，完美收工。